今天是清明年假的第二天，星期五，4月5号。现在时间是早上的9点17分。我们从六张犁出发，要开着这一 W111一台古董的古董车回南投去扫墓。我们来聊聊古董车的修复好了。其实玩古董车最重要的分为2个部分，一个就是车子的外表内装，第二个就是它的驾驶性能。maybe 有些人他买了车，他并没有要开出门，没有要开出门的话，那外表跟内装，比如说博物馆里的车，就是最重要的就是它要漂亮，里面也要好看。那至于能不能开，它就是缺了个引擎都没有问题了。那另外一个就是它要能开，像我的车一样再怎么老都能环岛，再怎么老都可以上武岭。那你会觉得这很难吗？理论上都不难，因为古董车是一个很简单的机械的结合体。当然，它的机械有没有合逻辑，那是另一回事每一个国家设计出来的车子都不一样，每一个年代的想法都不一样，还有思维逻辑跟处理同一个问题的方法都不一样。所以说，修这个车子不能只靠同一套逻辑去修古董车，很多古董车不能靠同一个逻辑去做。但是总归一句话，古董车的逻辑是比较简单而实用的而且是1个加1个，而不是1个乘1个。什么叫1个加1个呢？就是比如说古董车的引擎好了，古董车引擎的皮带它通常是很多条，通常它会有最靠引擎本体的一条，那是最原先的一条，是必须要有的，是引擎本体去拖动水泵浦做循环用的水泵浦热循环用的，跟发电机这样子3个它会有用1条皮带。再来有些车子更进化了，它有了冷气机，有冷气机的时候怎么办？通常正确的古董车做法是再多一个那个皮带盘，然后再多一个压缩机，所以它就变成有第一层的皮带刚刚发电机跟水泵浦的皮带，然后前面又多了一条压缩机、冷气机的皮带。那再来有的车又更棒了，它有动力方向盘，像我这一台车就没有动力方向盘，所以说我的车就只有刚刚说的那2条皮带。那在几十年前呢，它只有1条皮带，因为它以前是没有冷气的越古董的古董车。标准就是没有冷气，只有暖气比如说我现在我的车子的暖气还非常暖对我的脚供暖。为什么要吹暖气呢？是因为我的冷气太冷了，它冷到控制不了，所以要加一点暖气来中和它。好，所以我们刚刚讲3条皮带，它是加上去的，1条加1条加1条。这样的好处是什么？你可以想象一下，3条皮带的好处是什么？万一皮带断的时候，其他2个机构没有关系，不会被影响。发电机皮带断了至少你还有那个什么。至少你冷气还能吹一下，然后动力方向盘也还有。那同理可证，你动力方向盘断了，或者是压缩机皮带断了的时候，不会影响到其他2条它是1条加1条，这是好处。坏处是什么？坏处就是皮带会常常松掉，一下松这一条，一下松那一条，哇，那很麻烦。而且如果你要换的皮带是最靠近引擎本体的皮带，也就是它前面还挡了2条皮带刚刚讲的压缩机皮带，还有动力方向盘皮带都还挡在前面了。那就麻烦。那现在车子不一样，现在车子就是1条皮带拖动所有的东西，全部等于是承在一起了一皮带一断，全部的东西一起断。OK， 所以如果你要上场打仗，你要选哪一种？但是调整也只要调整1条，甚至是免调整现在皮带应该是免调整，对，你只要按照时间去换就好了。所以各有好处啦，2种我都喜欢，都有它的好处。那再来像我们这个古董车引擎。点火系统跟供油系统是2回事，它们不相互不隶属，也有好处也有坏处而且构造都十分的简单这2个东西有点像是什么呢？这种感觉有点像是以前阿嬷时代那个古代的那个香茶那款灶烧柴的那种灶，你得帮它点火，对，什么东西都得先点火，然后你得一直往里面放柴火。那化油器。以前的车是用化油器的嘛，用机械喷射，用任何的方式把汽油扔进去，扔到这个火炉里，然后点火系统来帮忙点火现在的车其实也是这样。那以前的车分成2个部分，那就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坏了一个，另外一个应该是说一个有问题的时候，另外一个的还能够帮忙工作。比如说我化油器有点问题的时候呢，点火系统还能正常做。所以车子呢，你虽然觉得它非常的难开。但是它未必一定会够楼，它可能就是钥匙破的。好，那相对的来讲，如果现在的汽车
电脑自己就知道了，而且会告诉修理他的电脑，有问题，哪里有问题。对，所以说那以前的车就是要靠判断，靠师傅去判断。有时候同一种现象，它有可能是不同的问题，很相近，但是不一样，真的是有点像是医生在帮老人治病一样哦。但是必须要靠经验跟一些数据检测，好，然后调整跟医治它也是要靠不同的仪器来做。数据检测跟经验的那个就是灌入你的经验而不是只靠一台仪器，或者是就是不能只靠电脑或仪器插上去然后就搞定了。有好有坏，真的是有好有坏。不过像我这种是喜欢修理东西的人或者是喜欢自己处理问题的人呢，那其实古董车是蛮适合的，或者是说想省钱的人，如果你又会修东西的话，比如说我们这种古董车啊。讲坦白，一颗活性塞换掉，一颗活性塞多少钱？不到台币100块，不到台币100块，一次换六颗，那也没什么，而且好不好换？非常的好换。只是说换活性塞是有它的风险的，那另外再讲。点火系统也非常的便宜，而且是独立的。点火线圈一个台币不到1000块，然后全车只需要一个。现在的车如果4缸可能需要4个点火线圈，而且每一个都蛮贵的。换一个可不可以只换一个？不行，你可能得换4个，要不然不平衡。皮带现在车子皮带可能都换一个皮带可能上千块，好几千块。但是这种古董车换皮带呢，工钱不要算的话，材料钱一条180、200、220，搞定。一次就换个3条，轻轻松松，经济上一点负担都没有。再来讲机油好了，它古董车的引擎所吃的机油，哇，那可是随便吃都可以。你就是买最便宜的，只要不是假油，中国石油买的，中油买的倒进去，肯定不会有问题。它不挑的。再讲到那个汽油随便吃啊，92、95、98随便你养照猪养就可以了很简单。因为以前的汽油根本没有那么好，可能是相当于现在88号汽油、85号的 regular 的汽油而已，是很烂的汽油。所以古董车你给它吃92，那还算是给它吃好料了你要吃95，它都应该谢天谢地了。就是如果外观件或内装件坏掉的时候，所要的金额就很高外观件、内装件，比如说什么，但是比如说后照镜，这叫外观件嘛保险杆，其实保险杆也跟现在车差不多贵而已，几万块而已，而且还不用烤漆，因为古董车通常都是白铁的保险杆，硬的不行。比如说玻璃好了，玻璃万一砸破了，那可是不便宜还有车窗胶条古董车很容易胶条漏水，你要想想看，那胶条都50、60年了，能不漏水？所以换胶条没有那么便宜，但是我想现在的车也不便宜了。然后还有一些，比如说内装的小东西啦、小旋钮啦、小拉杆啦，这些东西呢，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但是它就是稀有，所以它就是贵。比如说我现在这一支方向盘破破烂烂的，在eBay上可以卖好几万块它有没有技术含量？没有啊。那它就是靠它什么？它就是天生漂亮，就这样。所以我说外观件、内装件那就特别贵它靠的就是它的稀有。但是如果是它的机械结构，如果你是愿意去接受尝试换成现代品的人，那修这个古董车那可是太便宜了。那如果你万事都要坚持是原汁原味原厂点火系统原厂，混合系统全原厂 OK， 对，那你就会得到60年前的性能你可能刚刚领口锅你就爬了半死不能像我的车一样轻轻松松爬那吃久了汽油它也可能吃不下去油箱可能也会堵住你就可能达不到你现在想开车的性能了。如果可以，那就是必须天天开天天开，你不能放放2个礼拜它可能就有点堵了有点怎样了对，那你如果愿意改成现代品的话那些机械结构是无关乎美丑，只关乎性能好不好，方不方便，耐不耐用，实不实用所以会有一些现代品是会比古代品太好。那引擎、动力系统、传动系统那就不是什么大问题所以也就是说，换一句话讲人话，就是你要像我这样能够把这么老的古董车当那个现代车来天天开，只要你找对人，技术含量够，钱也肯花有时候花了钱，有时候还会石沉大海那个肉包子打狗，只要你花对地方、花对人、花对东西，花得够，你就可以得到一台像我一样的飞天遁地、闯南走北的古董车说到汽油呢，这一部 W111，它原厂配备的油箱，说小不小，说大不大，62公升，空桶62。你会觉得62对现在的车讲好像很大，对不对？没有62公升你没扣到它油箱的预载油量，它必须预先储存一点油。我自己心目中的预载油量是20公升，
公升乘以6公里是240公里，也就是说你加了满油，加到吐，从台北开到南投，可能刚刚好。但是你中间都不能那个什么休息啊，都不能开成本，就必须时速都110左右，100、110。好，那我现在这一颗油箱就不一样了，我这颗油箱的空桶总含量是104公升。那我一样给它20公升的预载呢，我还有84公升的油量。84公升，我就把它算我们乘以5就好，不要乘以6。那也是400多公里的那个巡航的那个量哦。那你这样从台湾头跑到台湾尾，你就不会有里程焦虑了。其实我开这个古董车其实是应该要有里程焦虑的，为什么？因为它蛮耗油的嘛，对，然后油箱又不大，对。好，所以说这种种的改进啊。那你说油箱改了不原汁原味啊？我觉得对，不原汁原味。但油箱藏在车底，你是看得到，你看不到，就是你看得到，那又怎样？我就想要这样，车是我的，我就想要它从台湾头跑到台湾尾，不要加油，跑个400-500公里，轻轻松松。对，好，现在我们已经接近服务区了。开古董车的乐趣是什么？虚荣心，讲坦白就是这样。假日的时候，每个人摇下车窗跟你比个赞，那感觉就是身心舒畅。当然，他不是对你比赞，是对车子比赞也不要往自己脸上贴金啦，那就是爽啦。你今天开着不一样的车开着很贵的名车，我也不说什么车啦，你自行代入吧。可能不会有人比赞，也可能不会有人多看一眼，你真的就只能自嗨啦，对不对？自己爽而已哦。那这个车就不一样，这个车自己爽之外呢，别人也爽，大家都喜欢，老少咸宜哦。就没有听说谁不喜欢古董车了几乎都是喜欢的居多啦。那即使没有不喜欢，他也不讨厌。但是你今天如果开着某一些品牌、某一些样式、某一些款式的车在路上砰砰，哎呀，人家不仅不一定喜欢，而且还有可能讨厌啊。对啊，这是非常有可能发生的，对不对？自己扪心自问就好，这个没有答案哦。对，所以说古董车的乐趣就这样啊。第二个，古董车也不贵你比起那些很名贵的车古董车一般不超过500万的台币可能 maybe 300万就有了吧。再两光一点的200万就能够搞到，但是维修费另计了你看那些拖吊车司机又喜欢这个车，又想拖吊这台车，好笑。对，但是本车是不可能被拖掉的这么好。OK， 现在时间10点19分，10点19分意思就是说我们在服务区上个厕所加个油弄了老半天为什么那么久呢？是因为你到哪儿，比如说在加油站就有2个人问这个车，先生这个车如何？太多有兴趣的人了我们这么说好了称赞你的人称赞车啦，车有对车有兴趣的，然后可不可以加个朋友啊？那个有没有脸书啊？有没有什么啦？虚荣，对，就是虚荣啦。说你在旁边比我贵了好几倍的车，也没有这种乐趣啊。这如果你把它当成乐趣，这就是一个乐趣的来源那你也未必想跟人家交朋友，但是人家就会觉得哇，你有品味啊，什么溢美之词都讲出来了，多余奉承，对，就是这样了。所以说在加油站搞了老半天，对，就一直在讲话就对了，对，去尿个尿就一直讲话。起来。でも似合うっすよちょっと。现在时间下午的1点55分，我们从台北一路开到南投，现在到了南投中心新城这附近了。为什么会开5个小时呢？塞车不是主因其实没有那么塞。现在是晚上的9点7分，我们早上的9点整从台北出发，开回南投扫墓，探望家人然后还去了二水看花，决定马上就把它开回台北，所以今天的总里程应该超过500 km 吧，500公里是一定跑不掉的这对一台60几岁的古董车来讲，一般来讲人家会觉得这不太可能吧，但是在这台车上就办到了家常便饭一样一点问题都没有。好，那我们2个小时半之后，应该理论上就会到台北了。因为晚上的时间停在休息站，应该就比较少人会问东问西了早上你停在休息站，那一
人来